面对只有几公里的短途出行时，人们往往觉得开车太麻烦，走路又太累。现在有了新的选择，自平衡电动车。这种轻便简单、低碳环保的新型代步工具，或许将成为新的出行潮流。21日，由大陆企业纳恩博公司自主研发的新型自平衡电动车，以实惠的价格走进普通人的视野。当天，纳恩博公司发布了最新款的自平衡电动车纳恩博 One 独轮车。据纳恩博公司联席 CEO 王野介绍，这款产品的定位更多是针对年轻的学生和上班一族。新产品依然完全依靠电力驱动，续航里程在10到30公里之间，时速保持在14到20公里，是一款低碳环保的出行代步工具。同时，为了让产品更加安全易操作，王野和研发团队开发了新的算法，根据用户的驾驶习惯、体重等情况，自动算出最适宜的运转模式，以满足从普通出行到娱乐运动的各种需求。Ninebot One 此次总共发布了两个型号产品 ，C 型产品售价为2395元 ，E 型产品售价为3295元。比较实惠的价格让产品走进普通人的生活成为可能。据介绍，这种独轮电动车充电只需要利用居民家中的普通电源，即可在60到150分钟内充满。同时，新产品增加了多种外观样式，让用户可以进行个性化选择。新华社记者王修南、王军路，北京报道。